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不老有的不讲故事不玩套路的二手车商阿超。今天你们的408专业户法系专业户又回来了啊！这是个15款带 T 的，是 1.2T 三缸机来的啊。真皮的没包一个啊？资料在哪里？资料在我这里啊。17年1月17号。老板会卡时间啊！我经常收到那种12月30号的那种，真的很无语。好了，多少公里啊？7万多。要做保养了，保养灯都亮了。准备搞的，但我想着卖了3辆。看你朋友圈是托尼老师。对。但是你的发型还没我的帅呢。不想太夸张的。他听你是好像黄石羊肉那边的口音啊。我黄冈的。哦，黄冈的是吧？车子有没有什么问题？没有什么问题，没有事故，几个面的补漆吧。这车还没库存呢。16年12月出厂的。啊，对。但是也召回过皮带是吧？皮带换过了，对。这批车是15年第一批，它那个皮带是有问题的。然后后来出的就是16年之后出的，他发现皮带有问题之后，他发动机已经是改进过的，相当于说还是给你把这个皮带换了。哎，对。这个时候出厂的，它这个发动机是应该是没问题的。现在不烧机油吧？不烧机油。没有包过保险吗？之前没有保险。我看你这么年轻，你儿子都这么大了。不年轻了，81年的。后盖是做了油漆的是吧？这里刮蹭的有点厉害。都已经爆皮了，这些都没有，这都是好的。因为我刚才一眼就看到了嘛。现在来色差肯定有的。对，后面是有色差的嘛。它的油漆估计也没做好，还是怎么样？是，这珍珠漆是这样子的，这是雪铁龙的专用的机油啊。我在网上买的。最好是选那个道尔的。4轮轮胎去年刚换的。当时买这个车花多少钱？13万多。如今就剩一个零头了。抖不抖？开起来？不抖。你试一下。真不抖，前面我们说那个领克，那方向盘都是5万多公里，发抖，变档也不抖，是不抖，可以，就是一个正常的一个震动。以前的车还有这4门一键升降窗，现在的车就一个主驾，都减配了。你这法系码也是？对，就是法系码。刹车片我都全部换过了。现在准备换什么车？还是换标致的。还是换标致？换标致什么？换标致4008吧。我手上有最低配的10万9800。落地多少钱呢？落地12万多。我搞二手的。搞二手？我觉得二手也挺有性价比啊。看好了吗？还没有，还得过段时间。你们这应该快过年了，到赚钱的好时候了，是吧？一个头发都是好几百块。现在多了的做啊，店太多了。年前1个月抵平时的半年，对吧？车子没什么问题，就是价钱。之前来的时候咱沟通过，我是3万左右啊。你看我开车1个多小时，40多公里跑过来也是有诚意的。咱们也不左，也不右，搞个整数。行的话，今天就给钱开走。要整数的我都不想搞了，整数。按照现在的新车，还是1.6T 的，8万块钱，跑了6年，已经算很保值了。7年了，卖价也是卖个3万多。3万太低了。老规矩了，粉丝加1000，行的话我就查个记录，能搞就搞，搞不了就当交个朋友。3万2吧。3万2是真有点难。那车况好啊。我没挑你车况，我们做事做人都是很实在的，是吧？你在前面都没有问题，就后面3个面的补漆没问题，有点色差没问题。加点的，老板。我已经给你加了1000了，就这个价钱，还去问2家，年前我随时能再过来一趟，我哪怕再跑一趟100公里，我也愿意。但是呢，这个价钱我绝对放在全网说是最高价，好吧？行吧。别人有的说买了台之后就不会再买法系了，我觉得法系还可以吧。这个东西用久了之后，你比较了解它的之后就还好。就是说在你手上真的没出过故障？没有啊。搞清楚了吧？好，搞清楚了。来，没事，我就在那旁边。就这是吧？我还是想握个手了。仪式感还有。对，以后还是有机会，那些你同事啊什么的，多多关照一下，好吧？到时候都介绍给你们。行，谢谢你啊。好，慢走啊。OK， 今天就顺利的高价啊，真的高价拿下了这台标致408，车主啊13万多买的这个玩意啊，亏了10万块，现在还继续支持标致，也是位法系迷来了啊，给法系迷点个赞，就这样，拜了个拜。